可也是一扇河，破碎的心灵流失了多少的情，你不该花言偿还的借口，我不会去完成。爱的心不忍，只能够你我两个人，不可能是我不爱回，也不可能再任性。你可以去找新的恋情，也可以不留一点音讯，但不要用他当作借口。最后部分高调队的队长被我们低调队的调拉下来了，是吧？对，我们忙到先低调。对对，我们是要保存一下实力啊，两个人想一下这个合作的感觉。啊，合作？合作有合作吗？对啊，没有跳舞不算合作，没有跳舞不算合作，好不容易亚洲舞王在一起，
下次看来还有期待。那钟伟，很开心啊，我觉得。其实我真的蛮喜欢 BB， 我觉得他是一个啊，可以可以，来，对啊，你之前不是说喜欢黄龄吗？你这个人都喜欢嘛，都喜欢啊，见一个爱一个，对啊，啊，太喜欢微微嘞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网络上有什么声音，我们去一下微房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可以看到和听到场外声音的微房间。现在呢，我跟我们的爱心草根在一起哦，张颖，还有我们的明娇老师，以及我们的徐峰。好，刚才呢，我们也看到这个比比跟杨宗纬的表现啊，张颖觉得怎么样？